欢迎您继续回到时事大家谈。中国清华大学教授许章润因为批评时政遭到校方撤职停课并被调查，海内外支持许章润的声音不断在涌现。最近有多位国际学者联名致函清华，呼吁校方恢复许章润教职，停止对其进一步的惩罚。在中国学界因为当局打压无法奋力发声之际，国际学者的呼吁具有什么样的作用和意义呢？教授因言获罪，学生告密成风，国际学者如何看待当前各界对中国学术自由之忧以及文革回潮之虑呢？在我们今晚节目当中，为您邀请两位参与了这次联署的国际学者来谈谈他们的看法。第一位通过电话连线参与我们现场讨论的是美国加州大学河滨分校汉学家林培瑞教授。林教授您好，欢迎您。哎，很高兴啊，我现在在德国。是，非常感谢您在出国的期间还抽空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您。好，为我们您介绍第二位今晚节目嘉宾呢，是美国加州州立大学洛杉矶分校图书馆教授宋永毅。宋教授您好，早上好。哎，您好玉文，早上好。欢迎两位嘉宾，我们也欢迎我们的观众和听众朋友，现在就可以通过 VOA 卫视在 YouTube 的网上直播来收看，并且加入我们的现场讨论。我们的网址是 youtube.com/VOAChina。那么我想两位嘉宾都不会否认，最近以来有关于中国的一些高校事件，还有一些有关学术自由的相关讨论不断的在发生啊。那我想首先要先请林培瑞教授来跟我们谈谈，我们刚刚介绍了多位国际学者参与联署的这封是要寄送给清华大学校长邱勇的这封公开信，预计联署要进行到4月19号后结束，然后就要寄出。那么这个公开信是由您发起联署的，是不是能先给我们介绍一下目前联署的情况如何？那么您认为这封公开信有可能改变清华对许章润教授的决定吗？第一，这封信本来不是我自己发动的，是澳洲学者白杰明和纽约哥伦比亚大学的李安纽，都是我的好朋友，是他们开始的，然后请我和几个人帮帮忙，我在这儿拼命找人联署。至于是会起到什么作用呢？这当然是公开信，我们主要的对象是听众，包括你们柜台的任何听众。要是只是为了邱勇先生写信的话，我们不会公开。他看了这封信会不会因为我们的信而改变看法呢？我觉得不可能。第一，这压力要惩罚许章润教授的压力不是他自己的，我相信是上面，他得配合上面的要求。那上面会不会因为我们这么一封信改变出去？更不会啊。第一有面子问题，是外国人外国学者写信我习近平改变主意吗？何况呢是内容上他不会想改变。因为许教授的批评主要是批评习近平和他的政权最近的一些在举动上气氛上的比较严重的问题，他当然习近平他们不会高兴听到这个，要低头啊，承认这个人有道理呢，或者可以再考虑吗？不可能，我觉得不可能。嗯哼，那么既然不可能的话，接下来我想请教宋永毅教授。宋教授，您也参与了这次的联署，那么您认为这封公开信既然无法改变当局或者清华校方的决定，它的主要目的，您希望达到什么样的一个目标呢？第一个呢，就是我签名这个名呢，我觉得是知无旁贷，因为1999年的时候啊，我到中国大陆去为建立我们的文革数据库去收集材料的时候呢，曾经给这个中共的国家安全部逮捕，然后呢，他们给我强安一个罪名，说我是间谍。那么那个时候呢，这个美国的汉学界啊，包括这一次这个发起的像这个 Perry 啊，像这个白杰明教授啊，像吕安友教授啊，他们都参与了一个大规模的签名。当时第一批就有157个国际知名学者
包括哈佛大学刚刚过世的马夸法教授啊等等。那么当时这个签名呢也是直接发给江泽民的。那么当然就是这个安全部吧，他们也认为他们是贯彻了江泽民的一个general 的指示。当然江泽民不是针对我个人，和这一次有一些不一样，要禁止文革研究的进一步发展才把我逮捕了。但是这个签名的信呢，当时在大家认为不会发生太大作用的情况下，竟然也发生了很大的作用。那也就是说，我就是被这个签名信和很多国际学界、新闻界，包括美国政府的努力，最后才怎么样，才无罪释放。那么不管我们估计是不是会发生什么影响，但是就是说保持国际的压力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嗯，我认为至少在两个方面可以发生作用。就第一个方面呢，对许庄润以及很多在中国国内苦苦坚守学术自由的那些知识分子来说呢，是我们国际同道对他们的一个起码的支持。第二点呢，我很同意刚才的这个意见。我的意思刚才是说，短期内当然他不会，因为我们的信第二天就马上改变。但是，哎，对，是的，佩瑞，我完全同意你这个看法。有一提的非常对的，长期的国际影响的压力是有的，而且角色相当重要，应该维持这个东西。好的。那么宋教授，您要不要继续谈谈您的第二点论点？第二点呢，就是我觉得就是说，既然目前这个中国国内的学者啊，他们也很不容易，很多学者已经公开出来讲话，这个和这个20年以前不一样了。那么这作为国际学者来说呢，我们更加要说不，更加要表现我们的这个姿态。就像Perry 刚才讲的，就是说这是一个长期的工作。就长期来说呢，就是我们必须要坚守底线，我们必须要给我们国内的那些同行与支持。我想这个大概是我们的这个目的了。那么我们并不期望于立刻做出改变，尤其是像刚才佩尔说的，就是说这个邱勇先生啊，恐怕他也是这个上层操作的一个木偶，所以要指望他做出改变呢，这个可能性不大。但是我们是公开性呢，那就是说是通过发给这个所有的公众，对他们造成长期的压力。我觉得这个还是有用。好的，谢谢宋教授。继续，我想回到我们的林培瑞教授。林教授，我想我们现在就展开来谈。既然我们谈到了公开性，谈到了许章润教授的事件，我们要来看一看整体今天的在中国的高校内这个学术自由的困境到底是多大的这个一个严重的情况。那么我想先来看看，我们知道清华大学在最近刚刚过了他们这个108年的校庆，那么这个校长邱勇呢，他就在这个校庆致辞里面说到了这样的一句话，他说自信的清华更加的开放。那么这句话呢，实际上很多人在看到许章润教授事件之后，觉得这句话似乎感觉让人更加的讽刺意味。那么您是不是能跟我们谈一谈，一个自信又开放的清华为何会容不下一个许章润教授呢？问题到底在哪里？我这一方面我有点同情邱先生，他得说这种话。我的经验是一个真正自信的一个人不会出来说我自信，我的大学自信。需要说这句话的人就说明他心里虚，他没有，他不自信。清华前几年是他的100年的这校庆，他出了一部电影，我觉得不错，叫《无问西东》。这电影做得不错，他那这技术上不是顶好，可是他想保持一个清华从1911年以来的一个人文的一个很强的一个人文的一个影响。然后这提到各种这个最近的假奶粉呢，彼此说谎的问题啊，跟原来的清华的那种优良传统来比，这电影的心理是很不错的，我很佩服。所以清华是不是一个
有潜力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国际学校，当然是啊。但是你不必出来说我们自信，我们自信。这位邱先生有点，我同情他的这处境。所以您也觉得来自上方的压力实在很大，让清华会做出处理许章润教授这样的一个做法。这些整个这些所有的措施都是从上面来的，从小学一直到研究所，包括在海外的孔子学院啊等等。都是一个很大的计划，都是习近平他们那里的一个计划，要尽量控制全球的人脑，也说穿了。稍后回来我们就要继续就林培瑞教授您提到的控制全球人脑，很多人说今天中国当局管控这个学术自由的这双手已经不仅仅是在中国国内，在世界范围中国政府对于学术自由的影响都已经逐渐的被发现。那么稍后回来我们要继续谈谈这个话题，不过接下来我想请我们的宋永毅教授来跟我们谈一谈许章润事件，我们要继续看一看他到底对当今的这个中国教育或学术自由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和启发。这个北大的教授张千帆在许章润教授的事件爆发之后呢，他特别在《金融时报》上发了一篇文章，在这篇文章里面其实他说到，他说清华校方的做法到头来是在为许章润做免费广告。许多人未必知道清华校长是谁，但是现在却知道了清华有个许章润。所以这些打压实际上对于大学校方，对于中共来说是弊大于利的。您能不能跟我们谈谈从许章润教授的事件之后，中共方面或者中国的高校有没有这样的体认呢？确实是因为我觉得这个中共啊，他经常做一些蠢事，这些蠢事呢它实际上是使得就是说这个本来并没有太大影响的那些学者，或者说本来并没有太大影响的事件，在国际上成为这个知名的事件，或者在国际上呢这个成为一个笑话。那比如说刚才这个林佩瑞教授分析的这个邱勇先生的讲话，我想我给他概括就是四个字了，就是打肿脸充胖子，这个是很可笑的事情。那么你刚才讲到就是张千帆教授的这个文章，我当然也很同意他的观点。你比如说1999年他们抓了我以后，那个本来我在美国搞文革研究啊，没有太多的人知道，但是现在这一下子呢，整个200多份英文的全球的报纸报道啊，一下子就使得全球知道，哎，有一个叫宋永毅的人在建一个文革的数据库，确实给我们文革数据库的建立在资料方面在资金方面带来了极大的好处。而且我们还不仅建了文革数据库，还建了反右数据库、大饥荒数据库和土地改革的数据库。所以这个讲起来很可笑，就是这个2006年在文革40周年我们在纽约开纪念会的时候，我致辞的时候我就讲到，恐怕我们这个会议的能够开啊，我们的数据库能够建立啊，恐怕首先要感谢中国政府，因为它使得我们的事情啊在全球出了名，所以呢我们在资金、资料、人员上反而都得到了帮助。所以我想这个许章润教授的事件和中国发生一系列的事件，如果从历史的长河来看呢，确实使当政者成为一个笑柄，确实使那些能够坚持学术自由的学者啊，这个虽然一时受到挫折，但是从长期来看他们的坚持啊还是会得到胜利，至少在国际学界应当说使得他们的坚持呢得到发扬光大。好的，我们来看看我们现在在网站上已经有一些网友们想要表达他们的看法啊。那么我们先来看看第一位，这是署名午夜星空 SC 的网友，他说呢，我问解放前参加革命的老干部，你们当时为什么参加革命？他们回答要民主争自由。时间一晃70多年过去了，可是当年的努力仿佛还在努力，得到的却是比过去更严密的监控，更无情的处罚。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当局的虚弱和反动本质，当初无数仁人志士所奋斗的已付之东流，我们所看到的仍然是专制独裁。
下面这位网友呢是署名陈红梦的这位网友呢，他说：“我觉得北京大学、清华大学世界排名造假，教师没有办法教学，怎么可能排名前三十名呢？讲学自由都没有，怎么教导学生创意思考、独立思考的能力呢？”还有这位署名叫李忠本的网友呢，他说：“许章润事件是一个重大信号。”那就是阶级斗争学说的回潮，因为习近平提不出什么新的理论，就是在毛泽东思想指导下东施效颦的进行新独裁一尊体制，所以习一直强调不否定前三十年其险恶用心，就昭然若揭了。我想是不是能请宋永毅教授先来跟我们谈谈，您怎么看看这些网友们的评价？那么特别也有网友说，如果讲学的自由都没有，怎么可能教育下一代的这些学生有独立思考、有创意的来思考呢？我觉得刚才那个网友的概括，他讲的这个文革的回潮啊，我觉得这个概括是非常到位的。尤其是他对习近平为什么要这个跟着毛泽东的足迹走，那个我觉得分析的非常好。那个比如说你如果习近平任何一个中共的领导他要搞改革的话，可以说已经成功的道路在世界上千百条，但是如果他要搞专制，他要不搞政治改革的话呢，那恐怕只有毛泽东的道路这一条。因为毛泽东是他们这一代人的集体的父亲，他已经给他们，毛泽东可以说是搞专制在中国是集大成者，他们也不可能超过这个毛泽东。那么你讲到这个文革的回潮呢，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值得研究的现象。嗯哼，是，我想回到林培瑞教授，既然我们谈到了这个所谓的文革反潮，我想林教授不知道您有没有这样的观察，实际上在许章润教授被惩处之后，清华大学有另外一位教授，这是马克思主义学院的副教授吕嘉，他是被学生举报反党违宪，那么遭到了调查。那么除了他之外，实际上近年来我们看到非常多的中国的高校教师是因为被举报、被学生告密而遭到了当局锁定啊。那么很多人说这样的一个告密文化兴起，就像刚刚我们的网友还有宋教授也提到的，这是一种文革回潮的现象，您是否同意？那么这种情况有可能带来什么样的一种可怕后果？中国的审查制度靠的主要是一种让人害怕，害怕之后他就自我审查。自从那个告密，比如在学校在课堂里头有人听他抄下来什么话去打小报告是一回事儿，但是更值得注意的是他给演讲者给老师的心理压力，我说这个话行吗？我说这个话亲戚会受损失吗？这种心理是非常广的，包括我们刚才谈的那个是这个关于哎呀我。我现在回音很大，我很抱歉，是您有一些回音的。能不能改一下那个设备？好的，好的，我们或者先让林培瑞教授休息一下，我们稍微改善一下，是否能够让他的这个声音效果会更好一些，可以参与我们的现场讨论啊。那么宋教授，我想我们就先回到您啊。那么从刚刚这个林培瑞教授也跟我们提到了一点，您也提到这个有关于文革回潮告密文化，那么当前的这个中国校园里面的学术自由是否真的是文革以来最糟的情况？我们知道中国的另外一位历史学者徐有余，实际上他在三年前就提到了当时中国的学术自由他认为是文革以来最糟的情况。三年过去了，您觉得现在的时刻是不是又更加的严厉了呢？我觉得现在的情况呢是进一步的恶化。这个从刚才这个Perry 讲到的，就是说这个审查制度对中共这样的集权制度来说呢，也可以说是从来就有之。比如说文化大革命中间有一句流行的话叫做挑动群众斗群众，那么这个中共从他建国以来啊，他在自校这个上面啊，他历来有一个就是他认为是他的法宝，
就是挑动群众斗群众，具体的来说就是挑动学生斗老师。那么这个从建国初期的思想改造啊，你去看一看历史资料就可以看到，当时都是有组织化的这个号召学生举报教授，然后呢斗教授。比如当时有个很有名的教授叫张东勋教授，那就是斗了几十场了，全是他的学生出来揭发。那么反右也是这个样子。那么到文革呢就进一步的恶化，这个文革这个毛泽东啊，他还把组织化进一步到什么呢，到一个非组织化。所谓我讲的非组织化，就是他不要求这个组织啊去把它控制在一定的范围之内，而且他要求学生直接的斗老师，甚至学生杀老师。那个大家都知道，这个文革的开始的暴力行为啊，就是北京的中学开始，包括北京的大学，北京大学嘛，826事件就是打老师嘛。那么这个中学呢走得更厉害，当时杀掉很多老师啊，就是学生。那么这个有些学者就有一个总结嘛，说文化大革命的开始就是学生斗老师。那么等到毛泽东要恢复秩序以后，也就是说公宣队军宣队进驻了，那么当然又回到了组织化，又开始这个挑动学生的检举老师以及校领导一些不同意他们观点的话。比如说70年代这个人大附中的黄帅事件，那个也是轰动全国的事件，就把学生的举报登到了人民日报。所以我刚才讲到，就是说这个已经到达了一个很危险的边缘，如果说他稍有失控，完全可能走向文革那种无政府主义的对老师进行这个身体上的羞辱等等的一系列的行为。当然现在中共是在控制这个行为，但已经完全可能回到了文革的第一步。是好的，我们稍后回来。现在林培瑞教授好像又再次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林教授，您听得到我们的声音吗？我听得到，我一直听得很清楚。好的，好，希望这一次没有任何的这个回音来干扰您了啊。刚刚我们跟您，请您跟我们谈一谈，就是这个很多所谓文革反潮，您刚刚可能也稍微听到了宋教授所提的，这种情况持续下去，很有可能会演变成一种非常可怕，学生甚至会对老师做出身体上伤害，类似在文革时期的那种恐怖的暴力情况。那么您怎么样看待当前的中国的学术自由所面临的困境呢？我1979年、1980年在中国做研究，因为那时候我研究伤痕文学。我还是有听到是吗？好的，好，对不起，我们再尝，好，我们再尝试一次。我听不见。好的，谢谢您，谢谢林培瑞教授。那么我们的制作人员，请再继续尝试，能不能把这个回音消除啊？然后继续的把林培瑞教授带回到我们节目的现场。我们现在先来看一看，我们在网站上已经有不少的网友们想要发表他们的看法，然后我们继续请两位嘉宾来跟我们谈论。下面这一位是署名叫钱钱的这位网友，他说。中国春秋时期就有子产不毁乡校的典故，在2000年前我们的祖先就知道言论自由的重要性，历史往往不是进步而是倒退。那么下面这一位呢叫朱西西的网友呢，他说现在早就不是什么文革回潮的问题，其实自习近平的七不讲以后呢就已经开始了新的文革，而中共的19大后，习近平成为中共自毛泽东后的教主，后文革就全面迅速地在中国社会开遍罪恶之花。国际学者的呼吁在当今习近平治下，不但不会让许教授复职，更可能让中共加强对许教授的调查。一个连普通网民翻墙都被喝茶的年代，就不要指望公开指责习近平的教授能够得到公正的对待了。那么我们再来看看下面这一位署名天安门上太阳落的这位网友他的看法，他说毛时代的中国，中共只是窝里横，虽然中国的知识分子备受迫害，但中国发生的一切对国际社会而言只不过是闹剧和喜剧，如今财大气粗的中共已经在国际舞台耍横多年，
国际学者只有和中国学者结盟，才能揭穿中共。国际学者应该借这个契机，将中国学者对中共这个最大的恐怖组织，自建党以来近100年的历史研究成果，更多的扩散，让世界充分认识中共的邪恶。那么，我想继续回到我们的宋教授啊，宋永毅教授，就如这位网友刚刚所提的，我们也想在今天节目当中谈到学术自由所面临的困境和打压，来自中国政府的这种打压，实际上不仅仅存在在中国国内了。那么现在很多人说，在西方世界的很多高校里面，处处可见中国政府有意要来干扰学术自由的这种意图和做法。那么我们知道，上个月的时候，人权观察组织就特别发出呼吁，呼吁世界的各地的高校要来抵制中国政府对学术自由的迫害。那么其中他列举了一些例子，他说，比方有些西方学者担心会拿不到中国签证或研究的资金，那么对自己的研究内容来自我审查。那么也有一些中国学者学生在海外发言，结果呢导致他们在中国的家人被威胁。另外，就在昨天，美国国务院所管理的一个网站叫 Share America， 特别讨论了孔子学院是否威胁学术自由的问题。我想请宋永毅教授跟我们谈谈中国政府对于西方学术自由的威胁，您有什么样的观察？在哪些方面？我觉得这个刚才这个无论是人权观察的这个提出的意见，还有刚才网友所讲的这个都非常重要。就很重要的一点，大家也都认识到，就是说这些年来啊，中共钻了国际贸易的空子，然后呢，使得他财大气粗。你知道这个一个慈善家如果他财大气粗呢，他真会支持学术自由；但如果一个恶棍他财大气粗呢，他当然是要遏制全世界范围内的学术自由。那么这个只不过是毛泽东文革的这个一个意图啊。毛泽东文革是有一个世界战略，当时我们这也都是红卫兵嘛，当时这个知道毛泽东他林彪发表过演讲，八届十二中全会的演讲，就说这个整个文化大革命啊，是要什么呢？是要实现世界一片红，也就是说在整个世界搞文化大革命。当时那些老红卫兵那些干部子弟啊，就是习近平他们那些人啊，还有一个诗歌的，就是要叫什么的，要血染白宫，光复红场。你看这个都是赤裸裸的，就是要打到美国来，打到苏联去。那么今天来说呢，当然在军事上他们还没有强大到这一步，如果强大到这一步他们也会干，但是在意识形态上他们确实在国际学界做了种种想限制学术自由的事，他们叫做大外宣嘛。他们在这个大外宣上面啊，不知道花了多少钱，恐怕这个美国和中国贸易顺差中间的好几百个亿啊，他们都是花在这个上面。那么这是一个客观情况，但是就是说国际学界来说啊，我觉得我们很重要的还是要认识到，这是一个这个有关到学术自由的性命小关的大问题。就是如果说你仅仅是以为说，哎，我个人这个研究项目啊可能会被中共阻止，我就不出来发声，那个最后的结果怎么样呢？最后的结果就是说，整个国际学界只能鸦雀无声，包括你自己在内。所以现在有的这个抵抗，这个说不，这个坚守我们的底线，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今天就是说这个七个这个海外的学者啊，他们发起这封信，我们大家都来签字，我们大家都走上媒体发表我们个人的讲话，这也是我们坚守这个底线很重要的一个部分。而只有坚守了这个底线，才有可能坚守住我们的学术自由。比如说我1999年如果被他们判了，他们当时都告诉我了，说要判你5年，如果说判了，那这个对文革研究来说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阻碍。那么正是因为当时的整个国际学界的努力，美国政府的努力等等的，使得这个判没有成功，所以现在国际学界
你走到中国去研究文革的还有一定程度的自由。那么即便是中国大陆的学者啊，他也还有一定程度的自由。是，如果在1999年我们不反抗，连这点自由都没有。嗯哼，孙教授，接下来我就想请教您，您刚也提到了，如果不反抗就没有今天的相关的研究的自由，但是在不可否认，在中国政府这种强力的以这种大外宣或所谓的锐实力的影响之下，那么对于西方或者对于海外学术自由的影响，有很多人说到底其中受伤害最深的是谁？是西方的学者，是西方受教育的学生，还是说整个中国学界其实也受到影响？您刚刚所提的文革的研究就会受到影响。另外我们也知道，也因为中国政府这样的一种名声，在去年我们看到美国的康奈尔大学就中断了以这个侵害言论和学术自由为由，中断了与中国人民大学的交流合作。所以这实际上对于中国学生或者想要做学问、真心想要学习的这些学生来说，它也是一个很大的影响和伤害。确实，我完全赞同你的观点。比如说中国政府利用一些就是博士研究生啊，利用一些学者啊，在美国成规模的盗窃技术，盗窃国防机密，这个最后导致这些美国的学校他都不敢吸收中国留学生了，所以最后归根结底啊，也是对中国大陆的那些希望出来留学的学生，以及他们积攒了很一辈子的钱，准备支持他们的子女出来留学的家长，对他们来说造成了更大的损害。所以这个中国政府的许多做法，用中国的成语来说，它常常是怎么样呢？常常是损人不利己的。当然对他们个人无所谓，但对整个中国的大众来说是造成了极大的损害。嗯哼，是，我们再一次致歉，我们一再尝试要与林培瑞教授建立这个电话连线，我们仍然在努力当中。那么随时接通了，我们会把林培瑞教授再度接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那么继续我们来看看我们在网站上有一些网友们有他们的看法和意见。我们再来看看下面这一位呢，署名叫Andy Yin 的这位网友，他说这就是共产党中国的统治者提供给世界的中国模式，流氓从来都是藐视智商的，有枪杆子刀把子的流氓更是如此，他们也不怕被统治者有智商，智商总干不过枪，他们认为只要掌握了枪就能随意的消灭任何人的智商，许章润教授就是这样被他们摆平的。下面这一位署名叫 Suzanne Snyder 的网友呢，他的看法是人民群众满意不满意，答应不答应，高兴不高兴，在专制者看来根本不算什么，因为专制一旦形成，他就会用控制暴力的手段把维护专权放在一切工作首位，就会把古往今来的不得不遵循的人民性这根底线放得很低，放到只要用强力维稳能够稳得住这么低的位置上。另外专制一旦形成，它是不由专制者的意志为转移的，它就像有机化学的反应一样，可以不断地衍生各种东西，所有的荒唐荒谬都会在这种身不由己的另类逻辑中诞生出来。那么宋教授，我想听到这里，您可能也觉得我们很多的网友啊非常的有想法有思想，他们实际上对于这个中国目前当前所面临的一些困境很有自己的想法，您有什么样的回应呢？我是觉得呢，就刚才这些网友讲的都很好，但是呢，我觉得他们呢稍微悲观了一点，就是说你从整个国际形势来看，中共现在还没有强到的冷战时期苏联的这个程度。嗯，因为我做历史研究啊，我就看很多当时的这个英文的报纸和中文的报纸，你比如说就美国的情况来说，这个50年代初啊，就上一个世纪50年代初啊，那美国共产党还非常强大，美国的很多知识分子啊，他都是真的是真心实意的支持这个苏联的共产主义，而且甘心情愿的为他去盗窃机密，包括原子弹的机密等等。那看今天的美国的情况，恐怕已经有很大的改变了。像当年这个冷战时期的情况已经不复存在，那为什么会这样呢？我觉得这个也就是包括了美国知识分子的他们的觉醒，他们长期的努力，
那么当然对中国政策上美国也走过一段弯路，比如说这个最后和待遇问题啊等等啊，但是现在的美国学界包括现在的美国政界恐怕对中国问题的看法已经基本上一致，很多比较幼稚的这个美国的知识分子啊也都认识到这个中共是一个极大的危险。那么今天的中国的网友他能够给你们美国之音发来这样的这个邮件，这个使我就感到这个很欣慰，使我就感到这个历史和人心啊在我们这边的大进步。那你想想看，在文化大革命期间，因为我研究文革的嘛，像这种事情是不可想象的。你文化大革命中间，不要说在你们美国之音发什么言论，就是听美国之音都是杀头的罪，对吧？所以我是在想，就是说你还是要看到，就是说这个历史的进步、人心的作用，你不要低估这个东西，你也不要高估这个东西。你只要是扎扎实实的、勇敢的坚守住底线，这历史在某一个契机中间就很快、很可能会发生作用。比如说76年，我们都不知道这个会发生这个10月6号的政变，结果把四人帮赶下去了，结果呢使得毛的路线结束了。所以这个历史的转变啊，有的时候是戏剧性，但是在这个戏剧性的背后呢，是推动历史前进的力量的坚持，这个非常重要。如果我们不坚持，永远不可能发生改变，我们坚持就有可能发生改变。是，宋教授，我记得这个许章润教授呢，在去年开始写了多篇的文章的时候，他自己也自称他是冒着被杀头的危险来写下这几篇文章。那么刚刚您也提到了，在许章润教授遭到了当局的惩处之后呢，在中国国内实际上也有上百位的这个大学学者和教授发起了联署声援他。那么清华大学的教授郭余华他自己也在文章里说，我们之所以发出声音来声援许章润教授，并不是因为我们勇敢，而是出于恐惧，恐惧未来如果我们不发出声音，将来这样的事情就会落到其他的高校教授的头上。那么不可否认的，这个宋教授，虽然您觉得是非常的乐观，但是对很多身处在中国环境下的这些学者或学生来讲，这个顶在头上的压力仍然在的。我想在这里我就给您念一下我们有一位署名叫 Donald Trump 的这位网友啊，他的说法，他说这个最可怕的不是一众为正义而发声的学者被禁，而是当他们冒着巨大的风险发出声音之后，不能引起任何来自民众的反响。冒险发声犹如石沉大海，即便是他们被封杀的时候，也没人替他们说话，以后再也不会有学者愿意发声，这才是最最可怕的。同样的，也是愿意发声者发出声音起到的重要作用，告诉他们，他们不是一个人，不是单独的，不是孤单的。那么所以我想宋教授，也有不少的网友这个确实也同意，在中国国内的环境下，现在除非是为了这个宁愿放弃饭碗的教授，否则真的要来发声，为许章润教授，为所有许许多多上百位因言获罪的教授来发出声援的，恐怕是非常非常的不容易。我想接下来要请宋教授跟我们来分析的是，中国最近在教育界又引起另外一个令人侧目的发展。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上个月召开了一场很特殊的会议，会议上他特别要求要搞好思想政治理论教育，要从娃娃抓起。那么最近呢，中国一片流行的这个所谓学习强国 APP， 所以很多人说中国的这种所谓的学习风气或所谓的教育的趋势走向了一个令外界非常担忧的一个走势。您怎么看待这样的一个发展？中共当局掌握意识形态的这个工作是否越抓越紧了？这个是毫无疑问的，就是说这个我们要从两个方面来看，从专制者这个方面来看呢，从习近平来看呢，当然他要成为毛泽东了，对吧？这个发一个最高指示，从小学的这个生开始到大学生，到全国人民敲锣打鼓，这个支持他、崇拜他，对吧？这个是毫无疑问是习近平的这个愿望，个人的愿望。那么从另外一个方面来看呢，他是不是最终能够达成这个愿望，我以为这个也是值得怀疑的。就今天那么多网友都看得很清楚，这些网友我相信他不是
绝大多数或者说不是清华大学的教授，不是北京大学的教授，而是大多数是一般的网友，或者说我们用中共套路的话来说，是来自于一般的人民群众吧，对吧？那么他们就能够看得那么清楚，在习近平执行他这个从娃娃抓起，那个不是什么新鲜的东西啊，那就是文化大革命嘛，就是从红小兵开始建立起来嘛，对吧？习近平本人就是红小兵，所以我刚才反复讲，就是说他要走改革成功的道路千万条，他要走独裁只有一条，就是毛泽东的路。他现在也就是走这条路，尽管他要比毛泽东作为中共的领袖来说，无论是个人才智上、理论上和他的经历上，都还差得很远。所以我刚才讲到，就是说，恐他的意图是毫无疑问，他是不是能够最终实现？我觉得无论在民间、在党内，都还是有很大阻力的。好的，我们再来看看我们的网友们有什么样的看法和意见哦。下面这一位署名叫 Horizon G 的网友说，道貌岸然，欺骗和撒谎结合对基本生活资源的控制，对不同声音的严酷惩戒，是中共社会治理的经验和模式。中国社会实际上是笼罩在一种思想和意识形态下的恐怖之中。还有下面这一位署名叫朱振良的这位网友，他说，古代的独裁帝王都知道笼络天下士子之心，兼听则明，听取民声是巩固统治的必要条件之一，如今当局却一再行焚书坑儒之举，实在是让人无语。还有这位署名叫以史弃纸的网友，他说，民众没有反响，一是消息封锁，老百姓很多都听不到许教授的文章，二是的确有很多民众根本不关心政治，只关心挣钱、供车、供楼。另外呢，我们再来看到还有这位署名叫江平的这位网友，他说，告密文化激发了人性之恶，使中国人的认知愚昧化，使社会丛林化，人格兽性化，甚至会让中国人的人种逐步退化，这是有着5000年历史的中华民族的极大不幸。然后我们再来看看，我们多念几位网友，然后稍后我们请宋永毅教授来为我们做一番总结啊。下面这一位署名陈红梦的网友，他说，我从台湾来看中国的教育问题，我支持学生挑战老师的学问，质疑老师讲话内容是否合理，但不是去斗争老师，前者是挑战老师的学生，这会使学生在学术上进步，激发更多学问的火花，但不是控制老师讲话的内容。老师提供问题给学生去思考，学生在学术科技上才会进步。我想宋教授应该也非常同意这位观察人士他的看法啊。那么彼此的激辩，这个教师与学生的自由交流，这才是高校的一个教育精神和精髓的所在啊。那么节目最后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我想继续请宋教授跟我们谈两个问题。一个是今年2019年，可以说对中共政权来说，很多人说这是非常非常敏感的一年，其中有几个这个重大事件，五四运动百年，六四事件的30周年。那么很多人认为在2019年，中共可能会把整治的目标锁定在高校、高等教育界和学术界，您的看法呢？是不是能先请您简单一分半左右时间谈谈您的看法？啊，我简单的讲一下，你刚才讲的这个重大的历史事件呢，我还想补充一个，就是说这个1949年的时候啊，还是中共的第一个政治运动和土地改革和镇压反革命的开始，也就是说也是个70周年。你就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中共现在他走回到老路去。那么我确实是觉得刚才那些网友的概括等等啊，这个都是非常有道理。也那么这个高校所发生的事情，教育界所发生的事情，常常是中国的一句成语，说叫做山雨欲来风满楼。那个更大的政治风暴要发生呢，它常常是在高校，它常常是在文艺界，在知识分子中间得其先后，也就是说你有一些先兆。那么许庄任的事件和很多高校所发生的事件，实际上是已经这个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也就是说习近平要巩固他的统治，他要走毛泽东的老路啊，
就这个第一步已经迈出来。那么对这个情况呢，我不是一个乐观主义者，但我也不是一个悲观主义者。我觉得就是是不是能够阻止，确实他手里有原子弹有军队，但是呢我相信啊，如果说所有的知识界所有的老百姓他们都能够觉醒，他们都能够到达网友这样的，就是刚才发表言论那些网友这样的这个程度，我相信啊还是有极大的力量，至少是推迟它的实施。而且中共的它的内部斗争呢，这个共产主义从来不是靠外在的力量打垮的，从来就是靠它内部的毛泽东和刘少奇的斗争啊，毛泽东和他接班人那个林彪的斗争啊，因为争权夺利是他们唯一的一个意图，所以你等着好了，他们之间会打着不休的，他们之间是你死我活的，所以呢，从人民的力量这一边，我们总还是有机会。好的，好的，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就只能让宋教授谈到这里。不过在我们节目结束前，我想再来引述一下我们下面这位网友 STGY007 他的看法。他说，中国大陆已经没有学术自由，重要的是共产党不需要学术自由，特别是扼杀了所有与共产党思想不同的声音，开始新一轮的洗脑运动。如果现在不遏制中共对世界的扩张，不久的将来西方世界就面临政治、经济还有文化各方面的严峻考验。我们今天的时事大家谈的相关讨论，有关中国学术自由以及对世界各地的影响，我们就进行到这里。非常感谢林培瑞教授，很遗憾他在后面半部的节目呢没有办法来参与讨论，也很感谢宋永毅教授今晚参与我们节目的讨论。时事大家谈是一个自由论坛，嘉宾听众观众所发表的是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明晚的焦点对话呢，要和您探讨3年内1000万青年去农村，习近平是否要再搞上山下乡，请您按时收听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会。